道姐妹们的婆婆跟我婆婆一样，非常的有边界感。看看这生活有多幸福，一开门就是樱桃树，而且都是硕果累累的樱桃树。雨终于停了，开始此行的目的了，来摘樱桃。你这鞋套很精致吗？那必须，这小白鞋今天穿的有点失误，保护好了。现在去找一棵又大又甜的树。拿好你的小篮子，装满它。一篮可能不够。这下完雨以后，这个水雾真不错，太美了啊！你坐草上，坐草上。哎呦，小心小心小心！哎呦呦呦！对，踩着草走。不行，我已经忍不住了，我得摘一颗，好大呀！他们说这个还没熟，可能这个品种要晚一点，我先尝一下。能摘的就。水珠，你看这拍点照片，哎，拍出来这照片，看看，就是大的小水珠，晶莹剔透的，对，这结的，硕果累累啊！看看这，我到时候如果都给你发这种的话，你是个啥心情？我当然开心了，希望你能做到，超哥。我替我的粉丝朋友们感谢你，超哥。小雨，哎，我觉得啊，咱们这一个篮不够，至少应该是拿俩。走，哎呦呦呦！后面这还有。超哥说让我把这颗心送给你，我尝尝你的心，尝尝我的心，看它的心到底是甜的还是酸的还是苦的。来，这棵树来，快谁敢下树就谁掉。谁敢下树就谁。汁水太多了，把我呛了一口。呛住了啊，呛住了！快抢！快抢呀！这一排你排在站那排，你看那边，排到上面，这个标志。等等等，看没？能看见我？等，一会儿给大飞拿个梯子，让大飞上去弄。可以有。大飞快放下，让我来摘。你够得见吗？我够得见，我最喜欢干的活。那来，个子不够，我可以自选。这下面不也有吗？你看看，长起来了。好，那你先把下面的摘了。好的。一会儿我搞个梯子把上面的摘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，好大一颗都。对啊，这个得捡起来。对，不要浪费。不要浪费了。像它这个甜的呀，你都无法自拔了。真的。哇，这个图也可以，王厂，哎，这个图也可以。太多了，又红又好看。这棵树只有顶上有了，下面都被我薅光了。又大又红又黑，那个樱桃自由终于不是在梦里了。对，走进现实。走进现实了，谁摘谁吃，吃起来的口感是这种脆脆的，然后汁水很多，甜度非常的丰富。它不是说那种只有甜味，啥味道也没有，它是甜中带有一丝丝的果酸味，很好吃，风味很足。我摘了一颗最红的送给你，你尝尝。谢谢。不想吃，我吃饱了。拿着我去搬梯子，看看你的收获哦。换一边继续薅，上边还剩一些。把这棵树摘完，薅秃它。哎，要看视频的话，这一棵树啊，放一下你拍的。小雨，哎，小雨前面那个。好。阿姨，这樱桃大吧？大呀，很好呀。个头都好均匀啊。对，太多了。往树下，往外下。随便。来吧，给我吧。来吧，感觉我现在找不到了，应该这一颗摘完了。哦，这儿还有，哪里？还有我头顶上。哦，忽略到我的正头顶，这么大一串。你这摘的真干净，这下应该是彻底没了。彻底放心了是吧？这下我就放心了。来，给我吧。好，接你下班。这一棵树摘了半筐。对，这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挂着我的衣服不舍得让我走，明年我再来好不好？明年咱们预定这棵树，明年我再摘你。接下来的就交给我吧。今天刚好赶上这天下雨，下雨了啊！刚好赶上下雨。子霞雨浩这个思想人，下完雨会更大哦。下完雨还能再长。还有一盆大的嘛。对啊。我现在摘的小心翼翼的，都有点紧张。紧张啥？看，我觉得这一串都好几斤。这个的是更红一点，刚我摘的那个更黑一点。对。今天下雨，衣服、裤子、头发都湿了，但是特别的开心。
摘了满满的一大筐。宝宝，我可以看看你摘的吗？我想尝一下你摘的。哇，谢谢你。这些就是我们昨天摘回来的樱桃，把它洗一洗。因为我们昨天回来的太晚了，我婆婆都还没有尝过今年的樱桃呢。有没有姐妹们的婆婆跟我婆婆一样，非常的有边界感？就比如说你买回来的水果和菜，就算放烂了，你要没有叫她的话，她都绝对不会吃的。我要出去一下。你要出去？你有事儿哈？我洗了樱桃，我想让你尝一下。哦，看这个，哦，好大。你看看甜不甜？有点酸，有点酸，带一点点酸味是吧？你选那种深色的、黑一点的吃。对，这种颜色的。这个应该也还好。这个就甜了，是吧？越黑越甜。对，它等于就是熟到了。这样黑的还比较少，可能再过几天还会更多一点。我昨天去摘的，有一个小朋友就喜欢吃这种红色的，带有一点点果酸的这种。小孩儿好像就，我记着我小的时候就喜欢酸一些。昨天大飞的朋友都带着他的父母们去摘樱桃了，我就跟大飞说，我说下次也把咱们拉上，你跟我们一起去，好不好？你点了头，你可要去哦。每次我都说那啥，然后你最后都不去。去啊！我喜欢大自然。行。尤其是，反正这个樱桃我是没有去过，像杏呀、桃呀，在我们老家，我小的时候，尤其是我们家那个枣我们家四面窑洞，就这绕一圈那枣树。反正到了那个季节，就是找不着我，你就往树上看。你要去干嘛？今天出去呀，和高明。你拿一点上去给高明阿姨吃，我就洗过了。好，你拿个碗或什么的装点上去给她。看着是不是人的心情都很好？对，但是也很辛苦，就是他们种的这个很辛苦。对，因为它这个很娇嫩嘛，你每一个都得小心的去拿着呵护它。对，就是。那我就先上楼。好的。